叶将军终于来了，你的死期到了。疯女人，你就等着迎接总督大人和叶将军的怒火吧。恭迎总督大人，恭迎叶将军。你们这是在干什么？叶将军，迎凤楼保安办事不力，让一个不知死活的疯女人浑水摸鱼进入了迎凤楼，而且玷污了将军衣，请将军恕罪。疯女人？对，就是这个疯女人，像条疯狗一样到处咬人，不仅打伤了总督大人的姐姐，而且狂悖无礼，嚣张跋扈地坐在了将军椅上，还扬言说总督大人来了要给他跪着说话，叶将军到了也只能站着。你家主说的没错，我可以给他作证，我也可以作证。还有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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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叶将军下令严惩这个疯女人，以儆效尤。是吗？孙总督，你怎么？将军稍等，我来处理。你要严惩是吗？对。满意了吗？不是，你要作证是吗？总督大人，我还有你。总督大人明鉴，我们没能及时阻止那个疯女人，让她玷污了叶将军的将军礼，这是我们的责任。但是事出有因呢、啊、话都说不清楚，你自己犯了什么错你都不知道。脚下踩了什么？总督大人，那个疯女人她拿了这么一块烂牌子，冒充森楼殿的人，还说自己是什么女王，简直罪该万死。该死的人是你，季海。我知道她是你在外面养的狐狸精，但是这个时候你可千万不能犯糊涂，不能心慈手软呢。他刚才掐我的脖子，还踢我的肚子，把我都给踢出血了呢。你当着叶将军的面这么袒护他，可是要害了你自己啊。大姐，你是在害自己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就是孙尚香。叶将军，是我。说穆清河在哪里？叶将军，你怎么知道穆清河？我给你两个选择，要么如实回答我的问题，要么给自己留遗言。他在二楼的天字前。去把清河带下来。魏央，我让你做的事怎么样了？师姐，刘军已经被捕，你的1000万成功追回。很好，你且在一旁站下。师姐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大人，